2弹6个宝藏里面只有2个是有单独识别的。好的，欢迎回到 Guess 的看一期少一期的玩具评测视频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来介绍的内容是这2个 Dx 骑士宝藏套装第4弹和第5弹，也是没有想到这个系列会出的这么持久啊！在最终道具都已经发售了的情况下，还能再出2弹啊！这个因为已经做过太多次了，如果拆2期视频的话呢，就有点太水了哈，我们就放在一起讲。先来看一下第4弹，看包装好像是目前主角团的3个骑士各自用的宝藏，背后长这个样子，跟之前几代一样。想要比较无损的把包装拆开呢，我们就把包装后面这边打开，里面万代已经有给我们挖好几个洞啊，直接对这个洞往里面戳。这样就可以比较无损的把宝藏给取出来。想要看说明书的话，就扫包装上的二维码，里面会详细的网络说明。第一个魔孵化器应该就是另一种类型的棉花糖啊，打开，这么样一个感觉。好，第二个哈基咕噜，这个我个人不太清楚啊，应该是日本的什么传统点心吧，打开。最后一个华夫饼，然后是第5弹的3个，背面说明书，第一个华夫饼，打开。然后这个应该是松饼啊，打开。最后一个杏仁曲奇。然后来过一遍音效。这个稍微有点难崩了哈，2弹6个宝藏里面只有2个是有单独识别的，其他的4个啊全部都是通用音效啊，读出来是 special 的特殊宝藏。来试一下其他道具哈。